参加金曲奖就是跟很多好朋友一起学音乐，觉得非常棒，大家都是非常好的竞争对手。其实在我心里面，我觉得自己当然是想要把那个奖拿到，但是呢因为有评审的关系，所以呢我们就把自己放轻松的去 enjoy 在今晚的这个盛会里面，谁得奖我们都会替他开心。对，谢谢。 OK。